风文儿，闺蜜跟我说，有时候看到那些嘴巴特别甜的小孩子，总会忍不住多看两眼，心里很喜欢，但是为什么自己的孩子总是这么胆小怕事呢？天天让他喊人都不会喊，快愁死了。然后我就问他是怎么让孩子喊人的，我闺蜜说，就是看到个长辈，我就对孩子说让他喊，可他总会跑得远远的。这也难怪了，作为过来人，我觉得这样的方法不可取，尤其是在以下两种情况下，你越把孩子往外推，孩子越胆小，越大越怕事，当着别人的面让孩子叫人，孩子不叫他一直推。东东小时候就是这么过来的，因为他性格内向，每次回家路上都会碰到很多街坊邻居，大家辈分还不一样，有时候甚至都不知道应该喊他们什么。他跟妈妈一起走的时候，他妈总是会逮到机会对他说，这是你谁谁谁。东东说知道了，但是没叫，他妈就一直催他，好像自己很没用一样，连个人都不会叫。长大了之后，他就会绕小路走，尽量避开那些街坊邻居。所以说，这样的做法只会让孩子越大越怕事。最好的做法是私下教孩子，给孩子缓冲期，不要当着别人的面催孩子。从小就没带孩子社交过，还想把他推出去让他自己照顾客人。美美的妈妈是远嫁的，虽然他们夫妻之间相处很和睦，但是他们家很少出去社交，跟亲戚交往很少。他妈妈娘家很远，所以就没怎么和妈妈那边的亲戚打过交道。另外他爸爸这边的亲戚都不亲，爸爸的兄弟姐妹多，奶奶相当偏心，他跟奶奶也不亲，所以美美的社交圈就更小了。除了父母，他几乎没跟其他的亲戚打过交道。但是美美哥哥结婚的时候，几乎所有的亲戚都来了，妈妈很忙，让美美去照顾客人。当时美美也就十几岁，手足无措，就直接说不想去。妈妈不理解，还责怪美美什么也不会干。同样的，这种情况把孩子推出去，只会让孩子更怕事。最好的做法是从小培养孩子的社交能力。你有在这两种情况下把孩子往外推吗？怎么培养出高情商的孩子？如何提高孩子的成绩？孩子和自己的关系不亲近怎么办？孩子爱打人是因为什么？孩子脾气特别大是怎么了？孩子总爱看电视玩手机该如何引导？如果你有这些疑惑，世界上没有哪所学校的教育能比得上妈妈的阅读更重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